日前，极乐 S Jin Live 演唱会如约在上海美赛德斯奔驰文化中心火热唱响，歌手庾澄庆、黄立行、李代沫、阿妹、梁静茹等纷纷集结，为现场近万名观众呈现了一场今夏最星光璀璨的时尚音乐盛宴。其中 ELVA 萧亚轩率先登场，又唱又跳，瞬间将当晚气氛推上了最高潮。不同于其他主题演唱会，极乐 S Jin Live 还是一场名副其实的时尚盛宴。阿妹在台上劲歌热舞的同时，她自己创立品牌的鞋子也华美的一一展现在观众眼前。搜狐视频娱乐播报上海报道。大家好，我是哈林庾澄庆，你现在收看的是搜狐视频。